尊小姐，休埋怨，臣是受病也不难。几道春草太大胆，由我春草去周旋。待春草到堂前，搬倒了葫芦，推倒了坛。薛公子、李小姐，若论瓜葛无半点，都是我小春草，疯疯癫癫，疯疯癫癫癫癫，疯疯胡言乱语，谎话连篇。杨夫人要你逞凶顽，与我李府不相干，任你杀来任你打，打得他皮开肉绽，骨断筋残。看是谁人说可怜，看是谁人说可怜呐、啊！小红娘就能见到他，可算